前湖北省委书记蒋超良多年前在长春曾向美方泄露了一些中共高层的密文。图片来源：视频截图，看中国网站禁止建立镜像网站。返回正版看中国网站。看中国2020年9月30日讯，近日，海外中文媒体获得的中共内部文件显示，时任吉林省长的蒋超良多年前在长春与时任美国驻华大使的马克思·博卡斯会面时，曾向美方泄露了一些中共高层的密文。看中国网站禁止建立镜像网站。返回正版看中国网站。2016年8月18日，中共时任吉林省长的蒋超良在长春与时任美国驻华大使的马克思·博卡斯在香格里拉大饭店三楼武汉厅会面。对于当时两人会面的原因及目的，近日，大纪元获得的请省级领导参加外事活动审批表称，此次会面系博卡斯大使和美国驻沈阳总领馆总领事梅如瑞对吉林省的首次礼节性拜访，即加强该省同美合作交换意见。蒋超良宴请美国大使泄露中共高层密文当天，来访的美国驻华大使馆代表团有九人，其中有三名女士。团长为博卡斯，副团长是梅如瑞。中方则有现已落马的吉林省政府前秘书长刘启杰致参加会见，副秘书长刘飞及省外办、省商务厅、省经合局各有一名官员参加活动。就在两人会面两个多月后，2016年10月29日，蒋超良被调任湖北省委委员、常委、书记。但不到四年，2020年2月13日，蒋超良被免职，去向不明。在外界看来，此次他被免职与湖北疫情防控不力有关。2019年底新冠疫情在武汉大爆发，因中共各级政府隐瞒疫情，致使疫情完全失控，蔓延全世界。海外媒体获得的当年这份内部蒋超良省长会见和宴请美国大使谈话内容整理材料显示，当天晚上，蒋超良调整了行程，与博卡斯一行共进了晚餐。在晚宴上，蒋超良泄露了中共高层的一些秘密，谈论对象有朱镕基、孙政才等中共高官。在提到中共总理朱镕基时，蒋超良透露朱气管有问题。蒋说，我上一次与他见面，他虽然已88岁高龄，仍然十分健谈，我们谈了一个多小时，只是他气管有些问题，所以不是总在北京。去年2015年应该是在上海。博卡斯指他之前有去重庆访问，与时任重庆书记的孙政才曾会面。博卡斯问蒋超良，他曾经在吉林工作过对吧？坊间都传闻他在下一次党代会上将会当选政治局常委，您认为呢？您对于自己今后的职业发展的期望是什么呢？看来您对中国、中共的体制非常熟悉。孙政才书记的确曾经主政吉林。其实常委都是在党代会上由党员代表选举出来的。蒋超良回答说，在我这个年纪，我觉得在19大后我应该退休了。之后两人还聊到了中共前央行行长周小川。博卡斯表示，周小川很喜欢喝啤酒，在他认识的中共领导人中，没有人比周更喜欢喝啤酒了。是这样的，他不喝茶，喝啤酒，甚至以啤酒代水。蒋超良说。博卡斯问蒋超良，您曾经去过美国吗？蒋超良表示，他曾经在耶鲁大学做过几个月的短期进修。蒋超良还提到一段去美国时让其不愉快的经历，我已经十几年没有去过美国，因为当时我经过海关，受到了重点关照，
除了内衣，身上的所有衣服都被拿去检查，因此感到不舒服，就没有再去过。其中博塔斯还特别提到前重庆书记薄熙来很傲慢，他说，前些年我曾经见过薄熙来，他非常高大，有一种很傲慢的气质，当时我就感觉他的傲慢会给他带来一些麻烦。蒋超良回应说，看来您直接看到了问题的关键。博卡斯说，这关乎与人交往和合作，在这种过程中态度很重要，过于傲慢是不可行的。蒋超良与王岐山之间的关系文件中还透露了当天两人在早前会面时谈及蒋超良与王岐山之间的关系。文件中提到，在开场白中，蒋超良首先对博卡斯赞扬了一番，说大使先生是优秀的政治家和外交家，曾经连任多届议员，非常了不起，与您相比我们还差得很远，我不懂政治，也不懂外交，要向您学习。博卡斯回应说，您对我的评价是溢美之词。王岐山书记被称为救火队长，我想您也是救火队长一样的领导人。蒋超良有点受宠若惊，他说，王岐山书记可以称之为救火队长，我只能称之为救火队员了。在两人的会谈中，蒋超良承认和王岐山共事过。博卡斯说，您曾经和他一起工作，我想您从王岐山书记那里肯定学到了很多东西。大使先生还知道我和王岐山书记一起工作过。蒋超良说，路媒曾报道1997年亚洲金融危机爆发，蒋超良曾被派往央行深圳和广州分行，协助时任中共广东省委常委、副省长的王岐山处置问题金融机构风险。三年后，金融风暴结束，蒋超良返回北京，升官至央行行长助理。在晚宴中，蒋超良还提及他和华尔街的关系。在交通银行就职的时候，在公司